再来看台海情势紧张，咱的国军这礼拜展开小汉江战备的操演，早起伫桃园来进行战车炮弹操作的训练。伫台中演练主动设备的设置来要来提升部队的战备能力。另外，今年汉江41号的演习头一届是以中共2027年可能会拍台湾来做设定。国防部长顾立雄是表示讲，一寡新的武器、高训练方式拢爱先检验。 模拟开炮射击，官兵发挥团队精神，执行炮操训练。国军即时备战操演小汉江19进入第3天，采取状况引导，让部队对战场的环境袂兴奋。2架 M109A2 接到指令，伫桃园进行阵地转移，实施战略保存、临战训练，对射击的流程熟手。阵地外口夜色50支枪扫，掌握敌情的动态。 怪手甲肉粽架吊起来，伫海岸做一堵真高的壁。5日工兵群伫台中、甲南海堡，抑有海堡外口的连外道路演练主动的设置，包含放降气球、抓北型的铁网甲鬼雷，模拟中国登陆了后延迟对方的行动。国军透过小汉江的操演，提升部队高备战的能力。 另外，今年重头戏汉江41号演习，士兵操演加陪做10天9暝，搁头一届以中国2027年可能侵台来暗算，加上无误地带的侵扰，引发关注。汉江演习本来就会设定一个可能往后1到2年，如果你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警觉的话，那你容易万一真的有任何这样的一个状况发生的时候，你的这个备战。 这个没有办法到位。顾立雄强调，甘愿认定中国由演转战的时间缩短，用这来验证国军马上回应的能力。也若中国一天2届对台湾发动联合战备警巡，美国国务院批评中国无法无天、无负责，用词罕见真强烈。对这个国务院的回应也是第一次看到，美国国务院的回应，美国国务院这一次讲的比较重，真的比较重。用这个所谓明目张胆且不负责任。 也若唱水南国际海军号并11月交艦，敢会当如期伫4月7日海测。顾立雄回回讲，香港的测试检点该修正到位，安全无疑虑，才会到后一个阶段。目标有关按算计划4月之间投入海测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